第12章，兄弟啊，论到属灵的温事，我毋愿意恁袂明白。恁做外邦人的时阵，随时受牵引、受迷惑，去服侍迄个异教的偶像，这是恁知影的。所以我甲恁讲，互上帝的灵感动的，无讲耶稣是通救主的。若毋是互圣灵感动的，也袂会讲耶稣是主。温事原有分别，圣灵却是一位；职事也有分别，主却是一位；功用也有分别，上帝却是一位。伫众人的内面，运行一切的事，圣灵显伫逐人的身顶，是互人得到益处。这个人得到圣灵赐予智慧的言语，迄个人也得到这位圣灵赐予知识的言语。搁有一个人得到这位圣灵赐予信心，搁有一个人得到这位圣灵赐予医病的温事，搁互一个人为行异灵，搁互一个人为做先知，搁互一个人为辨别诸灵，搁互一个人为讲方言，搁互一个人为翻译方言。这一切拢是这位圣灵所运行，照家己的意思分互逐人的。就亲像身躯是一个，却有真多的肢体，而且肢体虽然多，犹原是一个身躯。基督也是安尼，咱无论是犹太人，是希利尼人，是做奴仆的，是自主的，拢对一位圣灵受洗，成一个身体，啉伫一位圣灵。身躯原毋是一个肢体，就是真多的肢体。若是骹讲，我毋是手，所以无属伫身躯。伊袂会因为安尼就无属伫身躯。若说是耳孔讲，我毋是目睭，所以无属伫身躯。伊也袂会因为安尼就无属伫身躯。若是全身是目睭，对倒落会听呢？若是全身是耳孔，对倒落会鼻味呢？总是现今上帝照家己的意思，将肢体逐个安排伫身躯顶。若拢是一个肢体，身躯伫倒落呢？总是现今肢体是多，身躯却是一个。目睭袂会对手讲，我无欠用着你；头袂会对骹讲，我免欠用着你。毋但那安尼，身躯顶的肢体，人掠做软弱的，搁较是袂通少的。身体上的肢体，咱若看做无体面的，约法甲伊加上体面，无水的约法得到俊美。咱水的肢体自然毋免欠用装它，总是上帝配搭这个身躯，将加倍的体面，互迄个有欠缺的肢体，免得身体上分门别类，总着肢体彼此相顾。若一个肢体受苦，所有的肢体就相甲受苦。若一个肢体得到荣耀，所有的肢体相甲快乐。恁就是基督的身躯，并且逐个家己做肢体。上帝伫教会所设立的，第一是使徒，第二是先知，第三是教师，其次是行异灵的，再次是得到温事医病的，帮助人的，治理师的，讲方言的，兼拢是使徒吗？兼拢是先知吗？兼拢是教师吗？
兼拢是行圆灵的吗？兼拢是得到文字医病的吗？兼拢是讲方言的吗？兼拢是翻译方言的吗？恁着切切会求迄个够较大的文字。我现今将最妙的道指示恁。